买二手乐器想寻宝，二手乐器想省钱，二手乐器想要买到遗珠之憾，就是人都不知道喝康的物件，这样做就对了。所以这一次你如果能够买一下一把有趣的二手琴，用漂亮的价格捡到宝，挖到宝的价格来算的话，硬核哦，然后美产除了热门型号之外的 Fender Stratocaster、那 Gibson Les Paul 之外，你都可以捡到许多已经不需要到特别的牌子去了，你都可以买到很多漂亮的、超大、超强大的火力的、品质精湛，可能是很多人不知道的遗珠之憾的音色，就在这个range里面。哎，大哥，我是这个吼，最近因为破病，所以讲一段时间吼较无用，这個、新的样品拢是较早排程制定的这样品慢慢来个上架呢。不要不要不要说，不要不要不要讲，买二手乐器想寻宝，二手乐器想省钱，二手乐器想要买到遗珠之憾，就是人都不知道喝康的物件，这样做就对了。分享几个、哦、我自己的这个经验跟心得呢。首先、哦、拿在手上最为精确这样的，来，为什么要买二手乐器？哦，最近、哦、我刚买的第一台二手新车，第一台二手新车的刚点，哦，大概这个概念。所以说呢，我这个你也听讲，这么讲话也怪怪的，最近就是拿奥卡摩，所以听起来会不太一样，诶，这种感觉啊呢。啊，加个后面的灯，哦，点缀一下呢，这种感觉啊呢。这一把琴如你所见，美厂 GNL， 所以我第一件事情要讲的是什么？产地哦，为什么是产地？因为我们都买二手琴的，所以有时候优点是，因为以前我常常在想说，我介绍你手诶。分享二手琴的资讯给各位朋友，会不会造成一种、困扰？就是你可能买了之后不知道，可能问题不知道怎么修理、哦、可能有一些后勤维护上的问题。后来因为最近我买了第一台二手车，我讲到不对啊，大家买二手车只为了一件事情，我要买到好车、哦、车体棒，其他的小小的毛病，二手折价大成这个样子，一台新车80-100万，二手10几万-20万，当然开个十几年以上的老车，也是我、哦、现在这个状态能够买得起的状态，所以也很抱歉、哦、所以我们的这个 Fender Custom Shop 必须延后了，但是没有关系，为什么？因为后来发现，改天我再拍一集，买车不如买吉他，买吉他不如买车，答案很显然，买吉他不如买二手车，你买一把 Fender Custom Shop 得到的快乐，我说快乐哦，简单粗暴、哦，通常不会比买一台十几万的二手车、哦、不管你是孤家寡人一个人独、哦、善其身，或是你有家庭有小孩、哦、有另外一半都没有关系，一台十几万的二手车依然可以给你很大的快乐。哎呦，话说回来，话说今天在说吉他的部分、哦、吉他的部分怎样做？因为第一个二手琴，你反而例如说、欸、如果你买二手的双 B， 你可能会怕说它有一些比较更加为致命哦，简单说要花很多钱哦，开机的一些项目。所以说这个意思是什么呢？我们如就像你光想象心境就好了。如果你买了一台二手，你一定会想说，既然折价那么大，我想买一台更棒的车嘛。这件事情刚好这个心态可以在买吉他上面哦。拍者见谅一下，我讲话感冒，所以讲话比较慢，而且像吃感冒药有点比较疲惫，会稍微有点懵懵的呢。刚好在吉他上面可以验证，何出此言？也很简单、哦、你吉他没有什么冷气要做修，像我这那台车后、哦、买完之后，多花了36000，换轮胎哦，换冷气相关的系统，花36000，但是我买10差万、哦、大概是这种感觉。所以说又话又说回来，为什么讲吉他？也很简单，二手吉他你可以放心。大胆阔斧的买，甚至我鼓励各位朋友，为什么我一开始就开每场 GNL？ 因为很简单，我觉得买每场二手的优势就在于你买每场，每场本来贵上三口，一把什么7-8万之类的，二手直接有机会哦，很漂亮价格直接砍到对半，什么4万、3万多，本刚刚讲的遗珠之憾，所以它通常不会是什么。例如说 Les Paul 哦 ，Les Paul 价格硬邦邦哦，就是这种感觉。新的 Les Paul 一把8-9万，每场 Standard， 现在应该快9万了。每场 Standard 哦 ，American Standard， 不 ，American Standard 是 Fender 哦。每场的 Les Paul Standard 一把
将近九万块新台币二手哦，你们这次看脸书社团逛一圈，一切尽在不言中，这样一把直接掉，不能掉哦 ，Last Paul 不能掉的哦，你会发现很奇怪哦，很多人说 Last Paul 多烂啊 ，Last Paul 什么缺点，无为无为重量，什么什么，你看二手价硬邦邦，这是什么意思？跟面炉一样。你只要判断一个东西的二手价，你就知道它是不是一个信仰，因为很简单嘛。如果你觉得东西真的那么过誉的话，你就看等多久它会开始下滑哦。大概这种感觉，股票也是，你说啊，每个人都追高，你就不要买哦，你就等着看它上去。你看到什么哪一天会跌破天际，代表你对了哦，是不是？你就观察一阵子，你就会发现这件事情了。至少 Last Paul 是这个吉他，讲个笑话 ，Last Paul 比股票大概还难跌。Last Paul 跟 Fender Stratocaster 一样，大概比股票还难跌。你股市涨爆它不会涨爆，但股市跌爆它可能还不会跌哦，是那么可怕的事情。你只能遇到那种极少数的情况，刚好遇到有人清仓，而且还不是诈骗的情况下，才可以买到极漂亮的价格，腰斩价直接砍对半的这个每一场 Last Paul Standard 或是每一场的 Fender Stratocaster 两个情况。然后呢？但是我说，为什么像这类的琴，二手就有机会有漂亮的价格？你可以说是信仰也好，你可以说是名声、是品牌形象什么 blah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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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的理由都好。这件事情会导致什么样的结果？会导致说，这一把琴哦，原本六七万块，你可以用二手价哦，三万多元买，叫它买入手，买到每场的 standard 哦这个价位，甚至有机会你运气够好的话，你可以往上买到。例如说像每一场的 Fender Deluxe 哦，就可能 Noiseless 那个系列，那个什么无底噪的降低底噪，啊，当然它翻 Noiseless 就是无噪音的，但是不至于完全无噪音，但至少就有点类似小小的 humbucker 的那种感觉，韵味上哦，所以叫 Noiseless Pickup。啊，我个人目前还没有真正持有过 Noiseless 的 Pickup， 所以不予置评。但是我没有，至少目前看 demo 没有非常像那个声音哦，所以近几年不会入手。欸，但是像这一种看 G&L， 简单来说就是你想象一下，可以大概是跟那个 Fender 啦，跟 Gibson 打对台的别家公司，甚至是他们自己的产品，比方说什么琴，比方说、哦、Fender 的 Jazzmaster Jaga、哦、很容易哦，你很容易可以拿到一个很漂亮的价格。 Telecaster 有点困难，但是你凡是除了 S 开头跟 T 开头的、哦、Stratocaster 跟 Telecaster 之外，几乎你每场你的 Jaga 或 Jazzmaster， 你很有很漂亮的机会的价格的几率，可以直接，比如说一样的价格哦，你 Telly 可能是买 Standard 哦二手价，但是你的 Jaga 或 Jazzmaster 你可以买到 Vintage 哦，就是那个 Custom Shop 下来一个产线，或是像后来的 Elite 啊，现在叫什么？现在 Ultra 哦，刚改好几代 ，Elite Ultra Deluxe 之类的，就 Standard。然后的 Elite Ultra Vintage Deluxe 什么之类的 都在这里，然后再上去可能是 Signature、哦、那个签名琴系列，就大概在这个 range。再往上、哦、就是除非有什么特殊纪念款签名琴、周年琴、哦、周年限定款特殊的琴，再来就是 Fender Custom Shop 的这个 Team Build 的这个系列这样子。所以就是在这个 range 上，你通常除了这些热门琴款，包含说你说 Gibson 除了 Last Paul 之外的其他大部分琴款都是这种行情。有的甚至会掉到三分之一，但当然有点少见，因为它毕竟是一把美厂，然后不是这种 bolt on 哦，是 glue in 哦，粘进去的。就是看，你也是看你不相信打 Gibson， 你看他们每一场官网怎么做啊、哦？当然，那个 EP4 就这样做，但是美厂的 last port 哦，直接粘胶水哦，削平哦，粘胶水塞进去琴里面，然后琴身压合捏合，成本高哦，但是。除了、哦、我们的 Last Paul 之外，其他 SG 哦，哎，等一下有一个还有一个例外 ，ES 335通常不在这个讨论范围里面。这之前很有趣的是 ，ES 335通常会比 Last Paul 价格再硬一点点、哦、都在那个 range 的，很难降到我们讲的不管是 SG、S、Fly V 跟我们的 Explorer 翻探索者有点奇怪哦，哎 ，Fly V 跟 Flying V 跟 Explorer 甚至 King V 之类的。就相关的琴款来讲，很多琴款或是 Firebird、哦、很多琴款在台湾其实很少见，所以我们比较不讨论这几个琴款。主要我们讲那些可以得到很漂亮的价格，主要是 SG、哦、或 Last Paul Junior， 就是也长琴身长得像这样是平面的、哦、它没有那个 curve， 那个 maple top 的那个坡度、哦、的那个斜面，
的情况下，你比较容易买到破天荒的漂亮的价格。所以加上什么 Les Paul Junior 或者 Les Paul Special 哦 ，Les Paul Junior 或对 Les Paul Junior 就看了看那个，或 Les Paul Special 就是那个两颗 P90 然后很就只有一片马哈果尼的这个桃花心木哦的这个琴身，它就没有上面那个枫木的刻纹，通常是素面素色的。所以这种琴有时候就算不会就算讲错，Custom Shop 的价格也比较有机会漂亮的试出哦。有机会，我不说一定会有机会，所以呢，我那时候有点后悔，是我应该早点直上每一场的这个 SG 哦，就一是体验我们的软漆哦 ，Nitro 琴，二是因为其实这一把琴哦，30,000多块钱哦，那个也是板友卖给我的，这一把每一场去、哦、真的很漂亮，但是，对我来讲，性质重复率相较高一点哦，比起 SG 来讲，看 Gibson SG， 想象一下那个画面，一是 Bow on the Neck。那二是这个 maple neck， 啊三是这个我们的 rosewood fingerboard 哦，这个玫瑰木的指板 ，and 这个255的这个有效弦长，然后 lay telecaster 我的拾音器，但这个是 mechanical feel 就不一样。但是，我怎么说看这个小指测验法哦，多么滑顺的开关，两颗 CTS pad 我之前拆过。多么舒服的配置，加上锁定式旋钮，好琴当之无愧。但如果再来一次，我会优先先买那个 Gibson 系列琴，不管是我们的那个 Les Paul Special 哦，或是 Les Paul Junior， 或是我们的 SG Special、SG Junior 之类，很多各式各样的琴，我会想要先体验看看每一场的 Gibson， 因为它是一个很不一样的体验。And 很多我们上述所提的这型号都有硬核，所以我们总结一下哦，几个重点：一，每一场推荐可以大家去大力玩看看。以前我就觉得推荐人家去买琴很不道德，后来想想，一台二手车十几万，大家都在买，而且几乎每个人都会买过，没买过琴的可能也买过车哦。尤其大家有一点社会历练，有一点年纪，可能有家庭、成家立业，甚至有小孩之后，你都去买一台二手车啊。当然，经济能力更好的朋友，或者你有更喜欢的型号，你可能买新车。哦，然后全额贷款或是部分贷款之类的情况，啊，甚至买房的那个就不在我们讨论范围里面。但是后来想想，哎，那相较来说买吉他真的是一件蛮简单的事情，尤其是你去买一把可能30,000出头漂亮的价格，甚至可以跌到20,000多哦，2X000之类的，什么25,000啊、28,000之类的，你可以买到美厂的 Gibson， 开玩笑，还不是最便宜的哦。最便宜有些很有趣的系列哦，那个以后再慢慢聊。但是你通常不会买到，因为像哦。20,000多、30,000多什么概念，知道吗？你如果去买一把，像是之前那个 Les Paul 有些系列是什么，就不是 Standard， 它是什么 Traditional 哦，那个算比较贵的价格哦。如果你买 Classic 哦 Studio， 会价格就相较来说赚很多。但是 Classic 你要小心哦，你只要是 Les Paul 系列的哦，你就算是 Classic， 它不是 Standard 哦，不是 Traditional 的那个状态，依然价格硬邦邦，一把可能2,500到25,000出头。这实在太有真的很硬哦，甚至什么48,000就很开心的之类的情况，这个价格你可以买其他的 Gibson 每场的款式，你可以买2把，这是以前我没有想过的事情，或是那个时候不觉得那么有吸引力，现在我觉得很有吸引力哦，因为一软漆的琴，二也是桃花心木，桃花心木的琴啊，不管这个可能是黑檀啦、啊，或是我们的玫瑰木啦、啊、等等，但是通常这一些琴有一个共通点是。它的音类可能是这种 dot， 就是一个点的这种音类，它都不是那个很漂亮的一个 big block， 所以我一直在讲这件事情，所以我也觉得那个深情在签名琴很够意思哦，大概是这种感觉，或是 EPFone 1959 standard 很够意思，直接大颗的，甚至 EPFone 那个深情在签名琴直接 custom， 所以还直接正反面哦 binding 加上哦这个很漂亮的 split diamond 哦分割钻石，这个很漂亮的，但当然这个。Dot 音类也可以很漂亮，也可以有这个 Maro Prom 珍珠母的这个漂亮的颜色的反光的镶嵌，一样可以很漂亮。但是我还是很好奇，每一场就是你看那个 Gibson 的那个头、哦、，Open Book 翻开的书页那个头，我还很想持有这个每一场的 Gibson， 想体验一下真正的魅力，我、哦、大概是这种感觉。然后再来就是硬核，我、哦、要讲硬核。那、啊、当然每一场其他琴，哎，因为说。有朋友会问说、啊、你是不是偏心，对，我就是偏心，所以我没有去提，例如说像 PIS， 例如说像 Sir， 因为我觉得一是对我来说，因为我有 Schecter 每一场的 Traditional， 所以它的重叠性有点过高、哦、这也是因缘机会缘分，所以我没有先买其他琴，我直接买了把每一场 Schecter Traditional Custom、啊、这里有非常多 Custom 的功能很特殊这样子，
但奈宝是有硬核的，而、啊、有一些大部分的，也不是大部分，某一些款式跟产线的 PS 啦，或者你看像那个，比如说 PS， 如果你买娇美尔签名琴，哦，这个 Silver Sky， 它就没有硬核，它就直接琴带。你说是不是好是坏，因人而异，但是我还是觉得，我买每一场，我要尊爵不凡的感受，对不对？我要一个硬核，加上硬核对我居住的地方来说，就是有比较好的保护性，但琴带也有了。就要擦干净，放在琴袋，放在硬盒，你就可以减少这些损耗。And 放硬盒的话，就保护性什么之类，像之前如果我打翻东西，但这个事情不应该发生。即使在走，因为这一间不是蜜蜂的办那个工作室这样子，不是蜜蜂的录音室，所以你还是有一个走廊，而且是没有办法关闭的，我会走来走去，所以会打翻在那边。就是如果你排一排琴袋那边就完蛋了。当然，如果排我应该排在最里面这里。但是如果因为我还有几把硬盒是放在走廊上面，所以打翻了就把硬盒擦一擦，擦干净就没事的。它就是喷溅到。但如果你是一把琴这样咔哦挂在墙上，挂在那个就刺激啊、哦、之类的情况，当然不希望发生，但真的发生了，硬盒就强。我自己遇到的情况，所以我很喜欢硬盒，就这个情况。当然天气的状况，这一间我的自己这个空间没有冷气哦，没有空调。就电风扇，所以这样拍片很热，像夏天，也像春天了、啊，但是已经开始很热了。然后再加上说没有厨师其他的等等的设备，但没把琴都好好说，设备都好好，所以我就觉得这边是一个有趣的空间。但是你放在硬盒里面更加安全，我这种感觉每次都在讲。所以这一次你如果能够买一下这个一把有趣的二手琴，用漂亮的价格捡到宝，挖到宝的价格来算的话，硬盒哦，然后每场。然后除了热门型号之外的 Fender Stratocaster、那 Gibson Les Paul 之外，你都可以捡到许多，已经不需要到特别的牌子去了，你都可以买到很多漂亮的、超大、超强大的火力的、品质精湛，可能是很多人不知道的遗珠之憾的音色，就在这个 range 里面。感谢大家收看，我的高老板再回来呢，希望讲今天影片对来讲有一个帮助吼，希望今天影片对来说有些帮助，一些有意义的内容。我们再会吼，林刚开来跟你讲其他的内容呢。如果你喜欢今天影片内容，欢迎帮我按赞、订阅、留言、分享吼，对我来说是非常大的鼓励。任何一个朋友的支持都对我来说是非常大的一个回馈，这样子会继续加油，我分享类似有用、实用的内容，这样。感谢大家收看，我的告，好，拜拜，再会，拜拜。